你过湖水看那边那边深色出来，那照水那绿的，还绿色的，过后是深蓝颜色，过后就耍子了哇，就在考虑美食，嘛，今年个嘛，啊，国天就蛮羡慕他，我算是今年个只要跑起跳出了，不干了，意思个，也，啊，啊，这耍一2年，跑起走出了，我说，这个，我说要不要学新什么了？准备今年个只要跑起走出了。意思的，这回晓得噻，俺去我买些那个地上下成本了，那医院那个就是，那都是搞钱的嘛，你看，好多在屋子嘞，有些这个比你的钱来根本就少，这个老外，这个学习呀，这个给我一份分享，看其他感觉给他们，咱2月今年就干了1个多月。